灵感。到达这种发焦的虎皮状，然后倒出。大家看一下，就像我这样，横刀给它切成圈圈就可以了。还准备一些拍蒜和生姜、大葱。锅热以后，下入菜籽油，下入准备好的姜、葱、蒜，用中小火给它煸炒出香味。炒出香味以后，下入切好的辣椒圈。有条件的也可以加入一点点老干妈豆豉，增加香味啊。下入剥好的皮蛋。转大火给它翻炒个5、6、7、8下，然后以下重点来了，大家看我操作。用一个勺子给它捣碎、捣烂。这道菜看上去不是特别好看啊，但是吃起来那是相当的下饭啊，非常美味。给它捣成稀巴烂以后呢，大火翻炒1分钟左右。下一步开始调味啊。